山东枣庄百年粥店。老铁们，我今天吃这个早餐，你知道它的名字不知道？你好，美女，我问一个，这一片有一个干一个那个白粥，那个做80年了那一家，向着里边是吧？啊，我里边去。哦，好嘞，谢谢你啊。这可不真不好找啊，那么背的地方，那么街道的地方，是不是只有2个找到了？你好，兄弟，他有一家卖白粥的，是给这边，说他家干好多年了是吧？就那个啊，就那是吧？就那个。好，那几根蒜的。谢谢啊。你好，老板。你好。这是那个白粥是吧？对，俺这个地方叫粥，不叫白粥。白粥啊，叫粥。白粥是用面烧的，俺这个是咱小米烧。咱小米烧的。白粥是白粥的。啊，就是粥。粥啊，来整一碗，在这喝，这配主食配的啥？就油条是吧？啊，油条。啊，老板这用啥糕嘞？用啥？豆子小米。啊，豆子小米。这个粥它并不是纯白，它略微带小点黄头。啊，在枣庄叫粥。对，在枣庄那粥。干多长时间了？那从俺奶奶那代都干，干几代人？以前搁庙上的都干了。以前呢，俺奶奶搁俺那个地方吧，有个大庙，大庙的老和尚呢是俺奶奶他叔。有17年生人，生完了都年完2年，外边乱慌了嘞。俺奶奶怎么啥都搁庙上的，搁庙上就给人打杂。你不能光吃饭不干活呀。哎，就给他们帮忙洗帮忙，对。哎，从那之后就学了手艺。学了啊，给他那里边学了。庙们，这个东西是庙产，这是属于素食。对，也就是说摘饭。这个就属于对摘饭。摘饭，这知道它的由来了。我们从河南过来的，从河南过来的，就为了喝这个粥。沛县那边叫白粥，知道吧？啊，沛县叫白粥，在我们那，你知道河南叫啥？叫什么？叫豆粥。这个称呼也对的，也对着，也就是一个地方一个叫法，其实原材料都差不多。原材料就豆子。你们河南那边应该比俺那边做的好，俺这边现在基本上没有河南小米了。小米食材没那个好。河南的小米，那黄河滩米最好。黄河滩小米是烧出的都是最好喝的，但是咱现在买不着。以前吧都买的河西粥庄的米，现在河西粥庄也见不着。小米儿，这个食材是非常重要的。你做哪个产品，食材不对，就熬出来了，有可能差点意思。这个东西怕见盐，你要是搁河南，你知道河南的小米这东西，它都怕见盐，只要一见盐，立马就成水。也就是俺老家说那个蟹了。对，这就是你喝这了。那你说这看起来喝着不能配咸菜。对，来尝尝。也就是咱那个老家那个鲁豫，他只是说叫法不一样，叫法不一样。你自然说你河南叫豆粥，这个就应该是对，也有叫豆粥嘞。我看那当地人都是这样喝嘞，站着吃，不是拿酒喝的。入乡随俗，香啊！这种吃法还是第一次，咱给河南啊喝这个豆粥，想起来咱吃的肉盒，咱在鲁豫吃的那种炕那个饼配的这个，但是咱今天在山东的枣庄这边叫粥，这个产品好啊，老少皆宜。你如果不走出来，你就品尝不到你在当地的这一种美食。通过咱在安徽还有这个山东，就是咱每天早上啊品尝这个早餐，品尝过以后发现了咱河南胡辣汤在这附近这个市场不是那么好做，因为啥？它冲突跟这个当地的他们那一种叫砂汤还有辣汤冲突很大，因为他们当地人都习惯他们当地这一种美食了。你这个当地食客去聊天，他们对咱河南话的这种麻跟辣这个接受度不是多强，因为咱喝那个砂汤跟那个辣汤，它虽说叫辣汤，但是它不那么麻，不那么辣。那是卖多少钱一碗？我卖1块。多少？1块。从99年到现在一直还是卖1块。从99年一直到26年，1块钱一碗，还能吃到1块钱一碗的早餐不呢？这一次出来跟上几次来这个山东不一样，因为上几次再来山东都吃的是羊肉汤，所以说没有体会到这个下边这个早餐是。这一次奔着这个砂汤、辣汤还有这个粥过来了，一看咱这个早餐这个价格比河南
所以说更实惠。你像我们那边这边个花摊是吧？现在就是基本5块的都已经很少了，但是这给这5块钱管吃2个人了。俺这个生意干时间长，我奶奶咱开始干，俺奶奶三代人，俺奶奶搁庙上就跟着他父亲，后来又传给你了。那你3代人那也小80年了。目前俺这个东西完全全是就是当年庙上的工艺，当上庙这么干，现在还是干。现在还这么干，一直在保留这个传统的制作工艺。跟咱现在街上那种说法是不一样，谁也不要俺说这是谁家的生意，该是谁的就是谁的。历史有见证，历史有见证。